等菜的功夫玩游戏呗。啊，玩呗。我说出动物的名，然后你来说出对应的字母，好吗？嗯。利用你聪明的大脑的时候到了啊。猪是 A， 猫是 B， 狗是 C， 记住没？记住了。记住没？猫。B。狗。C。狗。C。猪。A。猪。A。猪。A。猪猪猪猪猪猪。哎，你笑什么？没事，夸你聪明那把。我反应没有你快啊。你一直记忆力不好，你不承认。我记忆力挺好的。你别闹，那我给你变魔术啊。嗯，从现在开始我打个箱子，你会忘记你是狗。我本来就不是狗呀。你看你忘了。我不是狗。你干什么？你不是狗是啥？是猪啊。你说吧。你是猪不？我不是。那你像猪不？我不像。你如猪不？不如猪。你干什么？不得不承认，太聪明了。我不喜欢你了。你看，你一天老逗我。那我再给你说最后一个呀。我不听。这个老奸大了，这个。啥？红豆可以做成红豆泥，土豆可以做成土豆泥，那你可以做成什么泥？什么我爱你。有病吧你啊。关键不用动脑子。